八花，那你自己又如何呢？你这么轻易就与石进私定了终生，又为何恼我在圣上面前所说的话？谁和石进私定终生了？我名声是不好，可我也不至于那么随便吧？他用白布包好死君，死路给你，你也都接受了，而且今日还吃得如此开心，郡主好生奇怪。你若真心在乎我对你的心意，又为何会接受他人的心意？你在说什么呀？郡主可真会说笑。也有死君，白毛包之；有女怀春，及时幼稚。林有朴素，也有死路。白毛豚书，有女如玉。疏儿退息，无憾我睡息。无使忙也废。我直说吧，郡主收了石进的猎物，还不敢承认吗？郡主可是把诗中所写的全都经历了。还什么有女怀春，及时幼稚。荣霞，你觉得我懂这些吗？伯爷可真是太了解我了。好，那容某再问。那日我好心赠你白狐皮，可你却一心只想着石进的伤，连看都未曾看我一眼。你还不顾自己的名节，直接闯进人家卧房去送药。送药也就罢了，你还亲手给他上药。郡主，你又将容某置于何地？你派人跟踪我，你莫顾所欲而言他。郡主，容某今日只想问你，你为何要这样做？你这人简直莫名其妙！那石进替我猎白狐受了伤，我送药是人之常情。我不过是吃了几口他打的野鹿雉鸡，却被你这么曲解。明明这一切都是你自己花花肠子弯弯绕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算了，没什么好说的。是爱悄悄在心底发芽，梦中留不住那段情话，似水流年纪带着它。流星划过天边那片晚霞，笑容就像记忆中那幅画，摘下一朵永不凋谢的花，送给梦里遇见的他。初见的风华，像时间会回答，是岁月的他，那个他爱着他，散落的发片年起后的卷纱，他紧握的风华，雨冷然就你做了石进石大人该怎么办？只能含恨退出了。爱什么不准看，不准看，陪你看四季繁华，风中成花，给一生牵挂，爱着他，还是他，一世只愿陪你看四季繁华，风中成花。